国际夫人3500区的涂总监以及夫人，在座的我们辅导社的蓝社长以及各社的这个社长伙伴，以及来自我们韩国的贵宾啊金社长以及所有的贵宾，今天在座所有的社友啊，各位精英伙伴，大家晚安，大家好。好。啊，我是新任的中坜市市长鲁明哲，今天非常非常高兴来参加我们中坜中区福人社受征27周年的这样一个庆典。刚刚一进场啊，就看到充满了活力啊！刚刚我们涂总监整个跟这个报告的一个过程，尤其年会的一样这样的一个活力啊，让我也感受其中。今天我要特别的感谢在座所有的不管各界的精英，甚至来自于其他县市的各位伙伴，大家都是我们推动社会进步的一个重要的一个动力。我特别借这个机会来谢谢大家，也作为一个地主，中坜市市长也特别展开双臂来欢迎大家。我知道福人社整个一个精神，大家来自不同的地方，做着不同的工作，但是今天来这里有一个共同的目标，来实现福人社的一个宗旨跟精神。大家来这里从不认识到相识，逐渐的熟识，慢慢形成了一个共识。我相信这样的一个形成共识的一个过程，不光是能够福人社团结为社会做事情的动力，也是我们政府跟民间结合起来推动市政发展最重要一种动力。所以我要谢谢大家，在福人社里面我们看到很多的朋友，从刚开始对个人道德修养的提升，慢慢成长成一个家庭美满的家庭的追求，最后把这样的余力奉献给社会。我们看到了八八水灾大家的付出，也看到了很多救护车、康复巴士哈，在我们街上带着福人的爱心在奔驰着。最后我们也看到了福人社在升华，把这样一个精神来做国民外交，来补足我们外交的不足，种种的付出我们都看到了。所以特别借这个机会来谢谢大家，也祝福今天我们中区福人社受证27年整个活动典礼顺利成功，也祝福今天所有到场的嘉宾健康快乐，谢谢大家，祝福大家，谢谢，谢谢，谢谢万如市长关陈。最近大大小首先欧洲及美丽的第一夫人天宇，各位夫人导员，为我们的勉励啊以致辞，谢谢。及 Antonio 抗力，我们敬爱的3500地区总监 OBS 抗力，各位在座的，久而久之他所接触的人天天都是高高兴兴的，所以我想他是为什么这么有喜感的一个人物。那他也是能歌载舞，只要看过他唱歌和跳舞的投入，大家都可以发现他是一个非常有活力的一个人。所以今天非常高兴能够代表我们辅导社来这里参加我们中坜中区福人社的这个受征庆典。那么再一次祝福我们中坜中区福人社受征庆典成功，圆圆满满。同时也要祝在座的每一位身体健康，万事如意，家庭美满，谢谢大家，谢谢。谢谢来支持。